小猫咪吃扇贝。哇靠，他们俩还是最喜欢吃这个。哦，哎呦，你别挠我呀！小开，哎呦，哎，你过分了，你挠我，你还伸爪子，小灰你没有。哎呀，哎呀，就你最积极，就你最积极，你可别拍了。我靠，你是不是妈三天没吃饭了是吧？哎，吃粗了，一年吃完粗了，哎哎哎，盘里吃盘里吃，要不这不这，我又开始玩了你。哎呦！我靠，他们最喜欢吃这个，吃完饭可以立马吃。哦呦，你站起来了。衣服，小白衣服，让你痛苦一点的样子。